这个说实话，在亚特兰大生活了20多年，看到这么多老朋友在这里，真的是亲切。这几年呢，我也是老是在中美之间跑来跑去的，有将近一半的时间在国内，所以新的朋友呢，这个新的面孔都不太认识，所以说呢，也祝各位新来的、近年来的朋友在亚特兰大开心。好，就把我们太阳的献给你，各位。当时我们 Just Pick 的议员，这次也是我们华人的账。